民众拍下的画面中看到安南区和记路上这辆行驶中的游览车看来特别不一样，游览车的后方还紧跟着另一辆车在压车，两车保持一定的距离。而这辆游览车仔细看，车体没有烤漆，金属材质本身的原色之外，还没有玻璃窗，也没有车门，更别说游览车也没有车牌了。开着这辆空壳游览车的驾驶为了自身的安全，则是戴着安全帽在开车。而这辆空壳游览车就由台南市立安南医院沿着和记路一路开到了国八下方，至少3公里以上的路程。拍摄的民众质疑，怎么这样的车也可以开上路？车子如果没有牌照不能上路，然后如果有需要，就因为他们可能也会有一些缴销的车辆嘛，是，那他们必须要来监理单位申请临时牌照才能够上路，而且不可以申请临时牌照的时候不可以载客营运。而警方接到检举，也找到了这家工厂，空壳游览车就停在厂区内，前方则是停着上路当时一路压车的车辆。该车未领有牌照行驶之行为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12条，将处以新台币3600元以上至10800元以下罚款，车辆并没入之。而台南永康曾经有民众拍到这一长台的游览车的底盘车开上路，要到车体厂组装成游览车，而这底盘车上路前也是有申请过临时车牌。警方提醒，特殊车辆上路一定要事先申请，像这样偷跑抓到，处分可是非常重。东森新闻在台南综合报道。